继续来关心中国新闻真相报道。中共两会即将在北京召开，周四北京城一改雾霾深重的天气，刮起了大风。不过大风没有吹走雾霾，反而是带来了沙尘暴，有些地区甚至已经到了伸手不见五指的地步。中共即将召开两会，各地代表们陆续抵达北京。京城的天气却是雾霾加沙尘暴。天安门广场的站岗军人一整天拿着抹布擦栏杆上的灰尘，却没能擦干这一小片地方。星期四，整个北京城的能见度不到500米，司机小心翼翼的驾驶，行人必备口罩。居民则发愁，这种天气怎么才能干净的晾干衣服？现在这天吧，本来是预报的是有雾嘛，其实现在我觉得是沙尘，都掺在一块儿了，所以呢睁不开眼也张不开嘴。你看我这样，全副武装。不止在北京，坏天气也席卷着中国其他地区。在山西、宁夏等省份，跟北京一样，笼罩在一片雾霾和沙尘之中，有些地区甚至伸手不见五指。而在东北的吉林、辽宁以及内蒙，虽然没有雾霾，却碰上了大雪。纷飞的大雪阻挡着人们出行的脚步，也让机场和高速公路临时关闭。强烈冷空气导致这片土地气温骤降5到10度。新唐人亚太电视任浩综合报道。